的榴莲是如何的？可以买挖天南多人，买到少个榴莲。听说今年的榴莲很贵啊，在路边看到了一堆卖榴莲的哈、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榴莲哥阿义啊。我们泰国的榴莲和马来西亚榴莲我们看得多了啊，今天我就带大家看看一下越南榴莲，走，我们过去看看到底越南的榴莲有多贵，然后它的榴莲是如何的呢？ Let's go。 今天可以买挖天南多人，买到少个榴莲。听说今年的榴莲很贵啊，在路边看到了一堆卖榴莲的哈、啊，然后就来试看看啊，不知道好不好吃啊。100万的越南盾等于我们的马来西亚钱是多少呢？大概是200块零几。那如果换过这个人民币呢？大概是要300块人民币啊。我的妈的，榴莲很大。这品种不一样啊，品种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对，然后你那种好吃，这个的话差一点。之前的话，几年前在这边买一个榴莲一斤也就5块钱，现在呢，榴莲慢慢的在涨价啦，啊，很重了，那放下来吧，放下来吧，我们去买好不好？买几个？榴莲价钱越来越贵。哇，好多榴莲啊！实现榴莲自由的季节到了。我拿钱。买一个这个。我们猜猜那百万买的。能买几个？啊，先买一个这个。18万的冬天。18万啊。18万，这个9万啊，买一个这个大的，买一个这个小的，好吧，吃看看，这个好吃是吧？这个小小，这个、小小的，这个也是越南的吗？我帮他挑一个。啊，这个好吃啊。啊 ，OK。48万。这个48万啊，那不便宜啊，一个150啊，几公斤啊？48万，2.5斤。2.5公斤，48万。啊，买一个这个。有几盘的？啊，基本满车两盘。啊，这个好看。泡菜开呀、啊。回来一个。小心，小心。啊，很简单。很简单啊，对呀、啊。拿起来，哇，好吃像我一样，好吃像你一样，笑死我了。这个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一共几盘肉啊？5盘肉。这个也没有，没了。这些称一下多少？称一下多少？就买剩下还不到1公斤啊。800克，好 ，OK，再买一个大的吧，这个太大了，你看这个一个这么大，试一下它的味道啊，来，你先来，哇，好香呐、啊，好吃吗？这个榴莲小小的，但是价格还蛮贵的啊，这个应该是属于越南的猫山王吧，这个榴莲有的小小的，但是还蛮贵的，但是它是很香甜，很软糯的啊，再买一个打包啊，又买了一个。这个几公斤？这个2.6公斤，打包了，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！走了走了。好，大家看过了越南的榴莲啊，比较一下我们的这个泰国榴莲和马来西亚榴莲，是吧？是否你有什么感想呢？请在评论区里面留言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好，希望大家看了这些视频呢，啊。给我们一些点赞和分享出去，视频真的是啊不容易做啊，好的话给我们多一点赞赞哦，我们下次再见 ，Thank you。